Hello，各位朋友们，大家早上好、中午好、晚上好。那么欢迎呢全球各地的投资者朋友们来到阿哲的直播间。那么今天呢是香港时间3月9号，目前是10点整，我们准备本周的一个公开直播。在开课之前，阿哲想建议到我的老同学们的一个签到。那么声音和画面是否正常？如果正常，大家可以回复一个1。大家能够听得到阿哲的声音和看到阿哲的画面吗？如果是可以的，那么可以回复个1。现在是否一切正常？好，我们一周会有2次的一个公开直播课，那么在周天和周一早上10点会开始。那么今天呢是第1场，那么我们就准备开始今天的内容了。如果声音画面都正常的话，好，那么今天我们要讲的呢是一个这个非系列课我们主要是明天开始会讲到这个系列的课程。明天的系列课程是量化的精确交易模型本周呢我们会讲5种模型。那么今天主要呢是对于指数我们进行一个学习进行分析那么现在怎么去看包括呢我们等人会复习一下这个防守鹰的模型，如果时间允许的话我们会复习一下之前的一些知识点防守鹰呢很久没有讲了，那么今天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刚好市场呢也是出现了。好，那么在昨天的一个行情视频当中，我们是讲到了目前的市场，目前的一个纳斯达克指数你其实很多的一个信息，很多的消息面甚至呢政策方面都无需太多的搭理市场下跌一轮行情跌了10%左右的一个调整空间。那么这种情况下其实我们只需要看一个东西，就是目前这种下跌它是单边的大跌或单边的一个快速下跌，这种下跌它能不能够持续，就是它目前已经保持快2周这种速度了，那这种下跌它能不能持续走下去，那这种下跌呢它会不会导致目前的市场趋势被破坏会不会成为一个牛市和熊市的一个反转的一个节点我们目前关心的是这个事情。至于目前再出现任何的利好利空，其实呢都不如图表上给一根大阳线来的实在。而我们在最近其实很久没有见到这样的一根阳线了我们说今天的收盘价比昨天的最高价要高这根阳线目前还是没有出现从高点以来到目前为止，今天收盘比昨天最高价的高的 K 线依旧没有见到，所以当前的市场多头是单方面的被打压。好，那么其实有第一个问题，就是这种下跌，这种单边的这种下跌2周时间跌了10%，那么这种速度你觉得它持续下去的概率是大还是小如果你觉得是小的，你可以回复个小如果你觉得是大的，回复个大就是目前纳斯达克指数美股整体的下跌2周时间，或者说2周不到的时间这个几个交易日跌了10%10点多，那么这种下跌的一个速度它能否持续？如果你觉得持续的概率大，你可以回复大；如果你觉得这种下跌的速度持续的概率小你可以回复小。那么现在呢它是否是大还是小？那么我们说的呢我们说的这个准确度呢，那肯定是无法去统计，是吧？你说这个阿哲问我是大还是小，那我就答一个吧我觉得小，我觉得大这个整体来讲呢可能就比较随意。那么我们技术分析有一个点，就是更多是对过往行情的一个统计和数据的分析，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目前的一个市场走势。对于这种走势单边的下跌我们来调一调，比如说现在呢我们来统计一下，就是从高点下跌13根 K 线，是吧？13根 K 线刚刚还说少了不止10%，13根 K 线是跌了17天的自然日，13天的交易日跌了负的11.64%，是很明显嘛有一点点应该是那个是右眼来着，因为目前阿哲是镜像嘛，是右眼来着，他有一点点发炎应该是看电脑看多了老毛病好，所以这一波下跌是什么？13根 K 线跌了负的11.64%。
好，那我们再往之前来看，这种下跌其实你一眼就看得出来之前有还是没有，是吧？那你说像这种下跌肯定不是急跌啊，这种下跌啊，它其实也不算急跌。好，那么上一次发生这种下跌的时候是什么时候呢？是不是这里啊？这个位置是24年的7月11号啊，阿哲把这个人露出来啊，24年的7月的11号一直跌到了8月的5号，然后当时是跌了多少？当时是17根 K 线跌了负的15.79%啊，接近16%啊。我们再往前看啊，那么这一波呢就不算单边的快速下跌，它呢是比较慢的，它花了70根 K 线才跌了13.17%，是吧？所以这个呢是不太一样的。所以你会发现，其实最近这几年来有发生这种快速单边下跌的情况是很少的啊。你说这个百里挑一的行情，是吧？不管是上涨下跌啊，这个百里挑一啊，像之前这种位置呢，那就肯定不少了。你看这些位置肯定是很快速的，又快，并且跌得又深。那当时这种情况它是什么时候发生的？它是不是一个相对于能算得上小熊啊，是吧？一个小的熊市出现了啊，才会出现这种快速单边而后不止跌啊，一直下跌的这种情况。那么在牛市的行情当中，现在这一波上涨当中，你会发现的是走了多久？从前面的低点23年到现在25年，2年时间，是吧？2年时间出现这种下跌级别的有几次啊？其实也就这一次啊，1次2次，之前的那些呢啊，要么是花了70天，是吧？要么是可否安排 Lucy 多一堂 ？Lucy 的话是网上呀，Lucy 老师是网上盘前的课程，就是香港时间的盘前啊，就美股盘前 ，Lucy 老师是盘前啊，他讲的那个美股洞察嘛，一周是3节课，具体时间可以问一下助教老师啊，不变的话应该是周二、周三、周四嘛啊，Lucy 老师的课是周二、周三、周四，这个美股盘前。好，那么来看到这里，像这一个时间，它是也跌了10%、11%啊，但是用的是26根 K 线，所以像最近这种啊10天10几根 K 线，那么跌10个点以上的，其实除了这一次之外，也就只有这一次了啊，也就是说3年时间啊就发生过2次这种行情，所以还是比较稀有的啊。而上一次呢是多少啊？是17天15%，那现在呢是13天11.64%啊，这是我们所看到的。好，所以你说它继续发生啊单边下跌并且不止跌的情况，概率是大还是小？这个要分情况啊。如果目前还是一个牛市当中，那么它的概率就是比较小的，因为上次你会发现其实也就这样的一个下跌而已啊，所以它持续下去的概率是不大的。当然前提呢是目前处于牛市当中。好，另外一个就是什么情况下它的概率比较大？就如果目前已经进入到熊市，那么它的概率就会变大。什么叫做熊市当中？是不是当时像这种位置就是熊市的下跌？基本上呢，你说啊10天跌个10几啊10几根 K 线、20根 K 线，其实就不算什么。我们看一下这个画一下，比如说这一波下跌，是吧？它呢就出现了30%的单边下跌。那像这一轮下跌呢，啊就看一下。像这一轮下跌是23%啊，在熊市当中发生这种下跌呢，就比较容易一点。但熊市呢，啊，我们会发现现在是不是熊市？所以目前我们就需要去观察一下，当前是熊还是牛啊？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第一个要讲的内容。昨天视频当中其实讲到一部分，但是因为是视频的原因，所以阿哲呢讲的不是很详细，不是很明确。啊，包括之前呢也有用文字去表达过阿哲的一些观点，就是目前的牛熊转换怎么去看啊？但是文字和这个视频它表达的毕竟呢是更加的可能简洁一点啊，我们呢很难讲得太详细。所以关于这个牛熊的转换需要看几个方面。那么第一个方面呢，就是阿哲视频和之前文字当中表达过的啊，第一个方面就是看这一个170天的一个均线。好。那么这个均线它有什么特点？就是大家现在能看到这张图吗？就是最近从18年以来，
或者说可能更早，它其实有一个现象，就是这一根均线的走势，如果股价整体在这个均线之上没有去跌破这个均线的时候，你看像这种位置的下跌没有出现跌破均线的时候，它只是简单的修复一下牛市上涨的乖离，是吧？只是修复一下一波上涨的乖离。牛市当中有时候涨得多了，它修复一下乖离，它就会重新的回到170天或者说你用200天均线一样的年线附近就会回归到这附近。所以我们需要注意的是，究竟一波股价在牛市的上涨当中回落到170天均线附近，它是属于乖离的修正，还是说它是准备去尝试去牛熊反转去跌破？所以牛市和熊市的转换的第一步就是对于170天均线它这个支撑的试探。如果还处于牛市当中，那么170天它其实属于一个长期投资者的一个整体平均成本虽然不是很严谨，但是可以这么去理解，就它属于一个已经算是较长期的投资者整体的一个平均的持仓。所以如果市场是处于还在牛市当中，那么这个支撑位是不太容易被跌破的不太容易被有效跌破的。所以牛熊转换的第一点就是这根均线这个年线它会不会被有效跌破。好，那么怎么去说有效跌破呢？我们看到目前的一个走势，当前的这一轮下跌。好，现在底下的这根红色线呢，就是170天的均线170天均线。其实我们可以设置一下，你可以看一下，其实170天、180天、200天它不会差太多比如说现在是170，你设成200，你会发现其实整体不会差很多还是在这附近然后我们再调回170，是吧？整体呢就是略微高低有点差别，但是170、180，你说200都可以，其实只是阿哲呢用的是170。好，那目前的这个走势，这个下跌请问它算不算是一个有效的破位？就是已经对这个趋势线出现了有效的跌破？如果算的话你可以回复个1如果不算的话回复个2。就目前对170，我们说牛熊转换，先看第一点，因为趋势的发生，它的延续、它的结束，它不是那么简单的，是吧？我们说道氏理论当中有讲到趋势的形成趋势的发生、趋势的延续一个趋势当形成之后呢，它很难被轻易的改变。就对于这句话你是怎么理解的？道氏理论当中讲的很明确的是，趋势的发生它一旦产生是很难被简单的改变的，除非有很明确的信号发现出现，是吧？所以一个牛市和熊市的转换当中，我们需要有很多的方面去考虑如果你是学基本面的、消息面的，可能你是往那些方面去靠。那阿哲呢主要是讲技术面所以我们就讲一下在技术面上目前它发生哪些情况可能会越来越往熊市去发展。那当下呢，我们先看第一个，就有效还是无效的问题。好，那么目前很多同学回复的是1，那大家还记不记得阿哲之前讲过，对于某个支撑位的跌破，或者说对于某个压力位的突破，是吧？比如说股价之前我们讲到最近讲到的一次，应该是在这一波突破的时候，以及这个跌破的时候。那突破和跌破的时候怎么看它有效还是无效？是看它突破和跌破的第几天，是第几天，还记得吗？还记得那个时间吗？这个时间是多少如果你还记得那时间了，可以把它写在公屏上，如果不记得了，可以回复个0。我们之前是不是讲过，当一个压力位或者支撑位被突破，亦或者是被跌破它有可能会产生什么突破的上涨、跌破的下跌但是有时候它会产生的就是可能突破的失败和跌破的失败，而且突破失败、跌破失败还是有比较大概率的事情突破成功、跌破成功，它的概率呢反而有时候会变小比如说价格呢，它的跌破像这里是吧？前面的低点当被收盘跌破的时候，怎么知道它是一个成功还是不成功？是不是说看第二天跌破收盘跌破是第一天，而后呢它的
股价收盘跌破是第二天，就这里是跌破1天2天。好，那价格的走势怎么样算是有效跌破了前面的低点？那是不是第二天的价格它得要被跌破，我们说它的动能才足够，才更容易延续下跌？如果这一个位置的价格没有被跌破，反而被突破，那么我们是不是说这个位置前面的跌破就不是一个有效的？好，那包括前面这里价格上涨回调再突破，那么对于这个突破是不是看第一天卡吗？卡了吗？现在会卡吗？如果卡的同学你打一个卡，如果卡的同学打个卡，不卡的回复个0，卡吗？没有是吧？好应该是正常的，阿泽这边也看着应该是正常的。如果你卡的话呢，可以刷新一下可以调一下你那边的网络不会吧？好，那阿泽继续了。好，所以它在上涨的时候呢，我们说看第一天以及第二天。好，第二天的位置呢，它应该如果是有效突破，它这里应该是要持续上涨，或者说它不应该有滞涨的现象，也或者它后续总该要去突破的。但你会发现的是，这个位置是不是无效的突破为什么？因为在第二天的位置，是不是股价后面就出现冲高回落，而价格重心下移，是整体在往下跌，所以有效的突破，它第二天呢应该它会延续上涨，或者说它应该后续呢要把它突破，它不应该跌回来，是吧？它不应该跌回来之前突破的位置。那有效的跌破也是的，它跌破之后不应该第二天就止跌了，它第二天 K 线不应该就止跌了，以及呢第二天 K 线的高点不应该被突破，它应该后续呢还能够往下跌破才行所以对于一个均线来讲也是一样的，特别是重要的，我们说它具有长期成本的这个均线，是吧？像前面这里股价下跌反弹下跌，是吧？下跌途中这个位置出现了一个均线的收盘破位跌破的第一天就是低开高走，是吧？跌破第一天低开高走，收盘价跌破了。好，这是第一天，那这里是第二天。当时这一轮下跌是比我们现在还要更加凶狠的17根 K 棒就跌了接近16%这种行情应该也是让大家印象深刻吧？这一波行情。好，这一轮下跌，第一天、第二天就站回来了，是吧？跌破的第一天、第二天，你看跌不动，它连续跌了2次，这一天收盘跌破了，第二天站回来了，这一天收盘跌破了，这一天又站回来了，所以它连2天收盘在之下都没形成，所以它是一个有效的支撑，因为它连2天都没有往下跌，它连2天收盘都没有站在下面，它都是收盘在底下收一天就站回来收一天就站回来所以我们说这个肯定就不是有效的跌破有效的跌破。好，那我们再往前看到这一轮下跌，这一轮下跌的时间就比较久，它是用了一个缓跌的方式，下跌反弹，然后又下跌又反弹而后呢才从高位回归修复乖离到这一个下方的一个170天线。好，那么这一个修复到这里的时候，这里出现了下跌，是吧？下跌反弹又下跌。好，这里能不能算是第一天这一根它破了，能不能算一天？如果可以的话，回复个 yes 不行的话回复个 no 曾经这里呢是花了70根 K 棒100个自然日左右才跌了 13.17， 但是它的目标呢也是一个牛市当中对170天均线的一个乖离的修复。所以你要知道的是，现在的行情处于一个很特别的位置，就如果目前依旧是牛市的话，曾经在2023年涨到目前2025年，是吧？那么这一轮上涨当中，这一轮我们说的牛市当中，它只发生了几次，是吧？3次加上目前就是3次，它只发生了3次或者说把前面牛熊转换时也算成就4次，只发生了4次这样的均值回归的一个过程，回归年线的过程也就是说在这3年时间差不多是吧？整体的这行情当中，你就只能遇到过这3、4次如果现在这一次也是均值回归，
那么它将是一个非常难得的一个地方啊，应该是后面啊往前数往后数都比较难得的地方。好，所以这里算一嘛，它肯定不算，因为它收盘价没跌破，是吧？有同学回复 Y 的，那这里有问题了，收盘价没跌破，收盘价没跌破的话呢就不算啊，收盘价跌破才算。好，这是第一天，如果跌破第一天再往上走，那也不算啊。我们说要收盘往下是2天的，这是第一天，这是第二天，如果跌破一天，第二天收回来，那是支撑啊，那是支撑，还没有构成一个跌破是否有效的判定。好，所以跌破第一天，跌破第二天。那第二天的 K 线低点是不是没有被跌破了呀？它第二天就出现一个晕线，而后呢高点就被突破了啊，所以这个地方它也不是一个有效跌破，是吧？我们再往前去看，那前面呢是熊市啊，对于熊市怎么转为牛市，它第一步是不是也是往上要回到170天均线之上啊？所以之前在这个地方23年1月份的时候，是不是本来是熊市，怎么转为牛市的？本来是一个小或者说熊市小下跌是吧？啊，一个小熊市，那怎么回归到牛市当中的？它是不是也得要先往上去把170天均线要有效的突破？那怎么知道是有效还是无效突破？不管是突破还是跌破啊，都是一样的。你看一下前面啊，如果在反弹过程当中，它连170天线年线都碰不到，那我们说这种反弹呢，就是找卖点是吧？找卖点，因为你知道它处于这个熊市。处于熊市的行情，那反弹呢肯定是找卖点。好，那么像这一波反弹，那碰到了这个150，是吧？碰到了150，当时这一波下跌是22年的616啊，涨到了22年的816啊，刚刚好涨到816。好，那么这个时候是不是出现了收盘账上第一天，收盘账上第二天？啊，股价第二天账上的时候，是不是已经是10日新，已经衰竭了？第一点是被跌破了。是不是熊市当中一波很强势的反弹到这里，如果在熊市走出这样的一波上涨，你会不会认为牛来了？会不会认为牛来了？你会觉得牛市好像要来了，下跌好像被终结了。大家想想，就是如果你在遇到这样的一波下跌之后，就一波这样的下跌之后，然后来一波这样的上涨，那请问你当时就你不要说现在，你说阿哲我回过头看，我当然知道这里不是啦。我们不要说回过头看，你就假设啊，假设比如说你的股票是这样的，是吧？前面下跌了一波，好像反弹走了，连续涨了2个月，涨了2个月，你当时会不会觉得这里是熊结束，牛来了？有没有这种感觉？如果觉得有的啊，回复一个 yes。啊，没有的回复个 no 啊，你不要说阿哲我现在回去看啊，现在看没用啊，我们要一个客观一点的，你不要太主观。你说阿哲你现在讲这个，我早就经过了那波行情了，我肯定知道不是。但是你想想，就是设身处地啊，就假如你不知道后面的行情发展，就当时的股价走势，好跌啊，一路下跌。比如说吧，很多人现在是不是拿着 AMD 啊？是吧？很多同学在关注 AMD， 那 AMD 呢现在就处于左边这种下跌。那假如 AMD 来一波2个月的上涨，那你觉得它是不是要起来了？是不是？你想想是不是？是没有问题，这个我们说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好，所以呢，当时这一轮肯定很多人也会觉得是牛回来了，就好像现在股价上涨好往下跌，好，很多的人呢会觉得熊来了。一样的道理，但是熊市和牛市的一个转换呢，它不是说啊跌个几天，是吧？涨2个月，跌2个月啊，或者说涨多少跌多少，它就熊来了，牛来了。我们说趋势一旦形成，特别是长期的趋势一旦形成，它不会被轻易的改变，它不会被轻易改变。好，所以我们要看的是它首先第一步，就它能不能够把170突破，这是牛熊转换当中。你看的第一步，虽然不是说它突破有效就一定会转为我们所说的这个牛市，也不是说跌破之后它一定会转为熊市。所以昨天呢，阿哲在或者说前天吧，在这条信息当中，阿哲也讲到了，就是哪怕确认跌破有效啊，它也不是说就一定是熊市启动，它是或者至少还有1倍的下跌空间。它也有可能是在对于某一个我们说170天均线可能现在是熊市，好突破成功了，
它不一定会转为牛市，但至少你会知道它的上涨空间呢会比之前的反弹要大一些。那包括呢牛市当中也是一样的啊，你走着走着，好，我们说观察的第一步是能不能跌破这一个年线。好，如果跌破有效呢，它不完全绝对的转为熊市，但是它的下跌空间呢会比之前的每一波回调，在170天均线上的回调空间要大很多，是吧？它是首先有这个可能，而后在空间变大的情况下，它有可能这个下跌呢会影响到牛市的结束，产生熊市啊，是这样的一个逻辑，而不是说好有效跌破直接熊市来了，只是说有效跌破空间会变大，有效突破呢空间会变大。所以我们再回到刚才的这个内容。好，那么刚才看到这里啊，是不是你以为这一个上涨涨了2个月啊，在一个熊市当中涨了2个月，大家都喊牛来了，牛来了。好，但你会看到到170天的均线的时候，是不是突破第一天，突破第二天，它就已经是不能够再往上走了，这里是不是开始跌破了，是吧？所以我们不管如何，当你看到这种现象时就要小心，你会知道到这里它可能只是一个熊市下跌的均值回归而已，是吧？它只是一个均值回归而已。好，那么我们再往后看，是不是又走了一波下跌，又跌了2-3个月、4-5个月？好，那么后面这一波上涨是不是就不太一样了？是不是就不太一样了？这一波上涨的走势，它出现跌破第一天，请问这里是不是第二天？它能不能是第二天？可以的话啊，如果可以的话，你回复个2，就这一天可不可以？不可以回复0。这一天能不能是第二天？就它能不能是第二天？如果你觉得可以，回复一个2，不可以回复个0。我们说怎么算第二天？就是它的收盘价还在不在它上面啊？如你说一个压力位啊，突破第一天，我要数第二天它就跌回来了，那还用数吗？就不用数了，因为它已经失败了呀。对一个支撑位，你第一天突破了，第二天掉回来了，那是不是已经失败了？所以已经失败了，就不用去看第二天了。好，它第二天就跌回来了，那我们说，哎，这里又突破了，这里算第一天吧？好，第一天，好，这里是第二天，是吧？所以有些同学还觉得是第二天啊，所以阿哲说，视频听了啊，文字看了不一定讲清楚了，所以阿哲直播的时候呢，有时候会把我们上一周的一些内容拿出来讲一讲，是吧？因为文字视频啊，它不一定跟直播一样，直播的时候呢，我们回答不了问题，你就很难去思考，我也提不了问题，是吧？我不可能说视频当中我问你一个问题，然后你在评论区答，这样的话呢，也不一定有同学会去答。所以很多时候直播，大家如果有空，或者说每周2场公开直播，对，你有时间呢可以多来听一听，它可能会让你明白，可能有些方法确实没有完全学到位，是吧？刚才回复2的同学你要注意了，这个2呢，它得要是站在某些关键的支撑和压力位之上站2天啊，你看站上去之后，立马第二天跌破，这个时候要小心，但你会发现，哎，它不跌回来。不跌回来反而往上突破，那这里是不是不太一样了？我们知道的是这一个位置的上涨和前面这一波上涨有点不一样，至少它动能上在突破了这个压力位之后还能往上冲，所以动能上不一样。好，那股价上涨后再次出现回踩，是吧？回来，那回来你看一下有跌破有效吗？这个位置有跌破吗？这里是不是没有跌破啊？没有跌破。好，反弹一下往下跌。这是跌破第一天，这是跌破第二天，那第二天的低点没有被跌破，它的高点被突破，价格往上涨，那是不是出现了和之前不一样的情况？之前呢是上涨后有压力就下来，现在呢是突破之后回踩，它不破然后起来，所以这个位置后续我们看到的是一个熊市转为了牛市，所以现在我们有2条线索，就是第一个，如果市场处于熊市当中，价格就是它的170天均线大概率呢应该是往下走了一段时间，那么每一次的上涨涨到170天均线附近，你要首先考虑什么？大家想想，就是股价下跌之后上涨，涨到170天均线附近时，我们首先考虑什么？就是考虑的是牛来了吗？
想的是牛来了吗？我们是先想牛来了吗？如果你觉得是的话，你回复个一啊，不是的话回复二。就如果171天线再往下走，就171天线再往下走，或者说你用的任何其他的年限，你说用180、190、200啊都行，就是它在往下走，股价在它之下，好，突然出现一个反弹，那么这个过程当中，我要考虑的是牛来了吗？我要考虑这个东西吗？是不是我要考虑的不是这个东西？为什么？因为太早了。因为我把下跌当中的一次上涨，我就把它认为是牛市来了，这肯定是有点问题的吧？因为市场的一个反转趋势的反转，它没那么简单，它不是像短期趋势，短期可能跌个3天，我们说啊三阴回调、三阴缩量啊，这个星值3是吧？负阴线是吧？我们说的是短线的，短线的很简单，你给1-2根 K 线，可能我们是短线啊就可以看涨了，但是它是一个170天的平均成本。所以它的周期是很大的，它是一个很多人在其中交易之后产生的一个结果。好，这个时候你想要反转它是不容易的，它不是简单涨1个月、2个月的事情，是吧？它更不是呢10来20天的事情。好，所以这个时候股价下跌反弹，那你要考虑的不是牛来了没有啊，不是考虑牛来了没有，而是它能不能突破，首先能不能突破先，是吧？好，突破之后，它能不能够不跌回来啊？而后呢，170天线能不能慢慢的往上走？就这3个部分是比较关键的。好，但如果你发现这3个部分它连第一个部分都没达到，就它能不能突破啊？它连突破都没突破，那每一次走到这种位置，那不是有效突破，那就不用管它，它就是反弹。你每次走到这里呢，你做了一波反弹，那你可以结束。你说我反手做空都行，因为是熊市嘛。是吧？因为是熊市嘛，所以，那么直到什么情况下呢？直到有一种情况，就是股价突破了有效了，然后它不去回到170天下方，亦或者呢，它就在这里震荡了，是吧？慢慢的把170天的均线往上带。大家要注意了，170天的均线怎么样才会由下往上走？它绝对不是因为短期涨很多。我哪怕你1个月涨10个、20个、30个点，170天均线它也不容易往上走。所以你会发现很多时候，牛熊这种转换，它不是用单边的一波上涨就能够走完的，它一般会有一个前期漫长的震荡。大家看到这里，是吧？这一波走势，其实你单边的一波快速上涨，你是改变不了这个市场的。就单边的一波上涨，这改变不了市场，或很难改变，你很难通过一个快速的反向运动来改变整体的一个长期的趋势。所以只要是单边的快速运动，就不容易改变一个长期的下降趋势，反而是这种盘整它才能够让170天线慢慢的往上拐等一下我们说一下这是为什么，就为什么单边的一波快速上涨，它不容易让170天线往上拐，但反而是震荡会让它拐好，我们等等说完呢，就再提到这个问题，为什么更好的是底部震荡而后再上涨。好，那么刚才我们讲了左边是吧？左边，好，现在我们讲右边，这左边呢是熊嘛，是吧？我们这个熊，好，那右边呢是我们的牛。好，那牛市走势我们说它涨上来了，它不跌落了，它整体走一个长期的一个牛市了。好，这种情况下呢，好，如果股价下跌碰到170天的均线，是吧？碰到均线，我们考虑的是熊来了。大家注意，我们是考虑熊来了吗？感谢月亮同学感谢月亮同学的这个帖子，是吧？如果刚才你回复的是这个下跌反弹，是吧？涨2个月，你如果当时刚才回复的是2的同学，是吧？你会知道这种下跌后快速的上涨它都不是一个牛来了，那么上涨之后的快速下跌，它会是熊来了吗？是不是我们考虑的太早了？首先你看一下170天均线有没有被有效跌破先，
是吧？所以一波趋势的转势，它很少是因为一波单边的下跌、快速的下跌而走的啊。170天均线呢，也不会因为快速的下跌而变化。好，那么我们回到刚才的最新的行情，那么现在呢，我们来标记一下，请问这里是1，这里是2，目前是这么去标吗？如果是的话，回复个 yes； 不是的话，回复个 no。就目前这里啊，1和2是这么去标吗？所以大家一定要理解一下阿哲讲的内容。最近呢，阿哲知道阿哲频道当中发布的这个视频，很多同学会说阿哲你这2周这个翻车翻的有点严重是吧？你下跌当中你让你说抄底是吧？这翻车翻的太严重了。但为什么会有这种想法？就是为什么下跌的时候阿哲要找买点呢？这趋势那么明显在下跌，为什么你非要找买点？你做空不行吗？问题就在于趋势都没变，是吧？我们会发现整体的市场它还是处于一个整体上升的市场。如果你说阿哲现在处于这样的市场，那阿哲肯定是喊空了，阿哲呢肯定不会说去抄底，是吧？那为什么现在我们说去抄底有2个原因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我们之前高位的时候卖了，这是一个最重要的，就是你高位的时候卖了，所以你有钱。JK 老师经常我们讲了 ，JK 老师他不管是公开课还是内部课都讲了，叫什么？是不是叫现金为王？昨天 Lucy 老师是不是也讲了现金为王？就是你只要手上有现金，你只要你的仓位呢是安全的，你只要你的仓位管理没问题，那么我们其实是很自由的。你说我涨了做多做空，跌了做多做空，其实都没关系，是吧？像这一波很多同学至少呢有一部分同学吧，你是在高位你已经是了结过了，是吧？从低点买进，高位卖出，你已经把钱拿到手中，你现金为王的情况下，你下跌你尝试去买进，是吧？好，你买进之后第2天跌下来止损嘛，好，买进之后第2天跌下来止损，我们是说满仓买嘛，所以这种行情下跌谁敢满仓买你说我0.51成是吧？半仓。这种情况下，其实整体就是试错的一个成本而已所以呢，大家要理解。好，所以现在为什么阿哲还是抱着做多的想法去看待一个市场？很简单，因为目前根本没变化，因为这里是1，这里是2，这里是1，这里是2，这里不是1和2，因为这个位置跌下来之后，第2天站回来了，它表现出的是170天线的一个支撑而已，是吧？它是一个支撑而已。好，那么这里又跌下来了。然后这里呢又出现了收盘降低，所以它是2号 K 线2号 K 线它的低点它不应该被跌破，它的高点要被突破当然呢，如果这里略微跌破站回来，这种走势呢就无所谓因为我们要的其实更多的是突破因为这个位置只要往上突破，那么就说明这一个170天线它呢已经告诉我们跌破是没有效的，只要突破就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像一些比较左侧的买点，就是你可以看到价格一波下跌，170天线呢还在往上走，然后呢这里是第1天是吧？第2天直接止跌有效了，第1天第2天止跌有效了，那么是不是在这种位置170天线是有支撑的情况下找买点？那你说找什么买点？这里有什么买点？大家告诉阿哲这里有没有买点？有的话回复一下什么买点，没有的话回复0就目前170天线到这里止跌了，你会发现它都跌不穿2天，是不是170天线是有止跌的？那么我们知道目前处于一个牛市当中，对于170天线的均值回归，那就是在170天线附近找买点，就你可以找短线的，你也可以按中长期去布局都没问题。就你只要知道从中长期来讲，当前的价位是低位，就只要是牛市中长期的价格回到这一个附近，它就属于低位。好，那么低位你做短线做中线长线都可以
啊，龙抬头啊，好，有龙抬头，这大家只记得 Jacky 老师的，这不是一个负线嘛？这不是负阴线嘛？是吧？创新高收低，这不是负阴线嘛？负阴线 X 高点突破啊，龙抬头也有，也有龙抬头，是吧？这里不是负阴线嘛？啊，所以呢，你说我找买点，只要你的位置安全，你什么买点都行，是吧？只要你的位置是安全的，你什么买点都行。好，那包括前面这里，像这个位置是不是跌破1天、跌破2天，是不是没有去继续跌破，而是突破呀？啊，我们说你这个位置安全，你什么买点都没问题。你说这个我用运线突破买，是不是也没有问题啊？所以呢，关键是你所处的位置，它是牛市还是熊市？包括这个位置的跌破，是不是挨压 K 线啊？是股价跌破第1天、第2天没再跌破了，这是挨压啊。当然你说股价等去突破也行啊，重新站上也行，是吧？你这个位置你只要知道它是低位，那么你怎么买都行，就是具体给个买点而已。那目前也是一样的，目前走到这里啊，目前走到这里我们的买点其实就是跌破的第2天嘛，最简单的就是跌破第2天收盘突破，那么这个位置是一个买点。如果前面的下跌我们只是试错性的去买进，可能我们就拿一些很小的仓位啊，比如说1层仓、2层仓啊，2层仓是极限了，这种单边下跌短线2层仓极限了。好，那么走到这里开始，如果后面往上突破，是不是开始我们可以认为这里有很大机会是一个牛市的底呀？那这个地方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开始相对重仓的去买啊？像之前你高位卖出之后，这一波下跌，你手上依旧还是有比较多的现金的同学，那你的买点在这里是不是可以开始重仓的去买进？只要股价呢还处于这个区间之上，或者这个之内都没问题，它只要不跌破这个区间，不有效跌破这个区间，那么我们就可以认为这是一个牛市的底部，然后去重仓的在这里去布局啊，这里去布局，能够明白吗？能够理解这个意思吗？可以的，回复个 Y 啊，如果还是不懂的，回复个 No 啊 N 不要忘记点赞是吧？感谢月亮的提醒啊，大家有空啊也可以点点赞，能够明白吗？就是我们首先要明白的是位置关系，就你还是得要看一下，就把图表放大一下，目前所处的行情是什么行情啊？之前呢是23年年初啊，现在呢是25年3月啊，所以整体来讲是3、4、5嘛，2年多的一个时间，2年多的时间你只遇到过1次、2次、3次，如果把前面这个牛熊转换的位置排除掉，因为当时那里还不明确，就我们说走了很明确的时候回来，走得很明确的时候回来，好，你只能遇到2次在170天线附近去买美股的机会，在牛市当中，就之前呢这里一次，这里一次，就你只能遇到2次，就真的是1年1次的机会，就是1年1次的机会。假如目前还是一个牛市，还是一个底部，那么这里呢就是再来一次1年1次的机会，就跟市场走势一样的，当市场走为熊市的时候，每次回到这个170天附近不能够有效突破时，就是1年1次非常好的做空机会牛熊之间就是这么去看。我们说一些比较长期的布局点，包括这一波走势我们说16年到这个22年这一整波的牛市来看一下，是不是整体只要在170天附近之前呢是走了一个上涨嘛，然后在这里出现震荡，那像这种呢，它因为整体170天线还没有走上拐，它没有上拐，所以呢这种位置去买就比较风险。安全的点呢就是170天线已经明确向上了，就170天线明确是往上走了，你说我这里我看不出来这个有没有买点，好，但是走了一波回来，所以像这种位置就明白了，是牛市回踩170天线，这牛市回踩170天，回踩170天，你会发现的是不是很难得的机会，就是它大概率呢是一个低位，大概率是低位。那有同学说阿哲，那这里呢，这2波呢我们看一下嘛，像前面这里肯定是没有跌破嘛，它踩了一下当真探底
啊，踩了一下收盘都没跌破，那肯定的是不是跌破啊？它是170天线的一个支撑。你只要知道牛市当中170天线出现支撑了，它回到这里了，它是不是难得的机会，难得的低位？好，点赞只需点一次啊，好，点一次就可以了，每个人点一次就可以了。好，那么看到这里，为什么这里不行？这里为什么不行啊？跌破第一天，跌破第二天，好，这里跌破第二天时是止跌了，是不是突破了呀？好，那么在这个区间的位置可以做多，就是我们不要有上帝的视角，就是我们不要说阿哲你这里做多后面不是亏了嘛，所以这里不能做多，我们不要用这种上帝的视角，就你看到历史，你肯定什么都知道，是吧？所以很多人呢会点评过往的一些人，是吧？历史事件、历史人物，但你是处于上帝的视角，你讲的很多东西都没有什么参考的价值。好，所以我们一定你要把自己摆在当时那个位置，就股价呢当时就是下跌了，好，跌破第一天，跌破第二天，就是没有再跌了。所以我们说，只要在这个区间之上，是不是要重仓去交易啊？重仓去交易，就假如前面这里是不是一个负线，这里是不是负阴线啊？负阴线 X 没突破嘛，所以这里是负线，是风险。好，假如你这里逃了，是吧？这里逃了，好，来到这里突破之后，我们是不是说要重仓去布局？好，重仓布局的前提是它在这个区间之内，区间之上是最好的吧？但你会发现它涨一天就往下跌了，很快又跌回来，那是不是你把这根 K 线你就作为止损，是吧？你跌回来止损嘛，因为我们认为真正的强势它应该在这之上，它跌回来你就减仓或止损。好，那么再往下跌呢？再往下跌，如果还跌破的话，那我们是不是应该全部止损？那我就是承受这一波下跌，就是我先减仓，然后止损，或者说直接跌进来我就去止损，我承受这一波下跌，但是我要去博弈的行情是什么？是170天线，是170天线的位置所产生的牛市后续的上涨，就是我用这样的一个下跌，这样的止损空间去博弈170天线后牛市的上涨，请问这个交易可不可以？如果觉得可以的啊，你回复个6啊，你觉得可以回复6，不行回复7。就是我们的风暴比是多少，是交易当中你要去考虑的。就你不能说我承受的亏损10个点啊，我就为了赚10个点，那不行，那肯定不行。1:1的风暴比，你这肯定是做不长久，你在赚钱之前你可能就把钱亏完了。所以你在做一笔交易的时候呢，你先明白你的风暴比是多少。所以很多时候我们短线交易是不是经常会用一根 K 线来止损，因为你把握的空间可能也就2-3根 K 线的上涨嘛。好，那么现在呢，如果这里是中期的一个布局点的话，那么我们是不是股价的走势在170天附近去买进的？那是不是整体来说，比如说股价它跌破了，那我是不是止损？好，它不跌破，上涨回踩它不跌破，那么这些位置都是加仓的点位吧？那你把握的行情是这样的一波牛市的上涨。好，那你说现在走到这里，我怎么知道后面会跌会涨？所以我不知道，所以这里呢，我照常跟之前一样去买进，但是你的止损呢设置好，你用大阳线止损也行，跌破大阳线啊，我觉得不靠谱了，这次交易我砍半仓是吧？我减仓啊，完全的把前面这个低点都跌破了，我全走。是我整体承受的一个风险，它的一个风险止损在这里，但是我想把握的行情是什么？就股价呢还能再创新高，是吧？这里只要止跌了，价格起码回到前面平台附近啊，平台之上啊，甚至呢创新高都没有问题啊，因为牛市行情创新高是正常。如果它是170天线的均值回归，那么后续牛市延续是不是应该创新高？是吧？股价下跌，如果是牛市延续，它是不是正常应该创新高？股价如果它是牛市的回调，那是不是正常情况下它要创新高？所以我这一波行情把握的下跌，如果这里买进，我的目标是什么？就是它牛市的创新高，是吧？所以我的目标是创新高，而后止损呢大概是这个区间，所以肯定是2到3倍的空间。
对于这一笔来讲2到3倍啊，那对于这一个位置来讲呢，肯定就不止2到3倍了啊。好，所以股价后面下跌，你看开始有效跌破，开始有效跌破，开始反弹变压力，这是不是就是我们说有可能要从牛市转为熊市啊？虽然这一波呢不是一个很明显的熊市，它就是一个牛市当中很大幅的回调啊，很大幅的回调，它还没有完全彻底走为熊市，但是反弹呢已经是变成了压力，反弹呢变成压力了，所以股价呢就这么走。所以价格的走势在有效跌破了之后，是不是整体的空间我们说容易还有1倍啊？大家能看得那么清楚吗？啊，是的，我的眼睛是有点那个炎症了，能看得清楚啊，我还以为没有那么明显了，我早上也发现了啊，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就这一波下跌，这一波破位，是不是整体如果价格的走势它是一个有效跌破了，那么它的空间是不是容易还有1倍，是吧？它这里是跌了快2.5倍，是吧？还有2.5倍。高位这里我们说1倍空间往下看嘛，因为它有效跌破了，就从最近的高点到跌破之后的关键 K 线啊，如果这里跌破了，是不是往下它容易还有2倍的空间啊？而后170天线呢作为一个压力位。好，那么什么时候开始不一样啊？是不是像这些位置开始能够突破了，开始能够回踩了，不跌破了，是不是开始走势这波反弹就不太一样了啊？所以后面的股价它起码要站回来吧，在站回来之前就都还是熊市，就没有站回来之前，就这个170天线呢，股价还在它之下，那反弹还是有压力的情况下，你就不要想着这个重新回归这个牛市啊，所以你就想着它有可能已经是熊市了啊，这波反弹再怎么强势啊，它只要在它之下，我们就认为啊被球砸了，没有就炎症啊，因为用电脑用的比较多嘛，平时看屏幕看的比较多。啊，但是很奇怪啊，阿哲就是右眼，他只有右眼啊，左眼是没事的啊，所以他是不是回踩不去跌破了呀？是不是开始回踩不跌破了？开始回踩它不去跌破了，就是170天线呢，啊，它开始变成支撑了。就牛市当中呢，它就是以支撑为主，熊市当中呢就是压力为主。当它是有支撑的情况下，就容易目前是处于牛市。当是压力的情况下，当下就容易呢是一个熊市，所以价格下跌反弹，当有压力的时候呢，就是要小心的时候了。当股价上涨回调，它不去跌破的时候呢，就要注意了，有机会呢再次回归到熊市了。是不是价格走势后面又出现这种状况了？就是强势的牛市，它回来之后它不去跌破，回来之后不去跌破，是吧？所以只要目前是一个熊市。是不是这种位置一旦你去建仓，你去买进，你的目标位开始就是一个新高，在这里如果去买进，目标位是不是要创前面新高，是吧？所以你会发现这个序列它又这么去走，那你说这个位置啊，那这种呢就太夸张了啊！当时是那个吧，啊是口罩的原因，是吧？口罩的原因，这种就是一个没有办法了，这个。感觉有支撑是吧？但是跌破了啊，跌破的第2天是吧？所以当有效跌破时，它整体的空间看一下，整体的空间如果在有效跌破之后啊，正常就是2倍啊，就是跌破是吧？往后就是2倍的空间。但如果2倍的空间有支撑的话，正常来讲应该不是熊市。就如果在牛市的上涨170日均线它被有效跌破了。但如果它的空间只跌到2倍就有支撑的话，啊，正常也不是熊市，就是一个牛市当中，一个暴跌啊，牛市当中的一个很少见的暴跌。但是只要是2倍空间没有被跌破啊，它呢不太像是熊市啊，不太像是熊市。好，整体就是这样子。所以目前呢来到现在啊，我们会又回来了。那现在呢，我们就来画一下啊，价格是不是？上涨回调，上涨回调，整体就这么去走。那我们看一下这几个位置是不是差不多，包括现在也差不多。所以当前的位置肯定处于牛市当中，还没有走为熊市。
就你说现在走回熊市就有点早，因为它还没有出现我们所要的特征，就是它会不会变成压力？它会不会变成压力？如果它变成压力的话呢，就是还有1倍的下跌空间啊，而1倍的下跌空间如果都止不住的话呢，好，这个熊市的概率就很大啊。亦或者呢是这个170天均线开始往下拐了，反弹不能去突破了啊，也是一种熊市的表现啊，也是一种熊市的表现。好，所以当前我们去把风暴比画一下。多头是吧？我们的整体来讲应该是看一个新高，然后止损的话呢，我们假设是突破啊，突破，然后止损在这里，好，就是这样子。来，我们就以这一根2号 K 线，1号、2号，以它的低点附近和高点附近这个区间作为一个考量的区间，就是我们的止损在这里啊。右侧身看，哦，就是我侧身看手机是吧？啊，好像不多呀，我主要还是正视着，很少在床上看。好，所以价格的走势只要在这里呢，我们说就是一个牛市啊的交易区间啊。当然呢，我们以后可以在低点做一个防守，最好还是突破之后去买进啊，突破之后在这之上一点点去买。所以整体的一个风暴比呢是2.54，这个风暴比可不可以？可以的啊，回复一个yes 啊，不可以不满意的回复 no 啊，差不多。就是这里只要是牛市的一个底部区域，170天线有支撑，那么按照牛市的节奏，它至少不一定会去突破这个高点啊，但是呢，我们说前面下跌的高点还是有戏的，只是速度快慢的问题，因为前面是急跌，那么后面呢就容易是缓涨啊，急跌缓涨是吧？缓涨急跌，所以这个位置是急跌，那么因为它整体的筹码。这个中段它的整体筹码套牢比较多，所以急跌之后啊，它容易呢是缓涨。但是风暴比我们知道是2.54左右啊，2.54左右，2倍以上。好，所以我们就在这个位置，我们认为是一个可以去布局的啊，一个中长线的区间啊，一个区间。整体的止损价格如果在突破之后我们买进啊，而后整体的回落，如果跌破去止损，如果你说我一点不动啊，你可能要承受 3.25， 可能你要承受 3.25， 但是如果你是突破之后买进，跌破之后减仓啊，那么再跌破这里，那肯定的不是 3.25， 会相对更少一点。所以风暴比呢，如果你是控制好仓位滚动的话，应该会更高一点点啊。但是最简单的，你说我突破买到这里结束，或突破买到这里止损啊，那么就是 2.54。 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讲一下，就是刚才有提到一个问题，刚才我们是不是讲到，就是市场当中不管是牛市熊市，它不容易被快速的上涨所终结，就是快速的一波反弹，它不太容易终结一波熊市或者牛市。大家想想看一下，就是快速的一波下跌，就往往呢不会终结一波牛市和熊市。看到这些位置，你会发现这个牛市当中这种下跌是不是都很快，都是很快的，但是它往往呢不容易去终结这波市场的牛市，包括它是熊市的时候也差不多，我们找一波行情啊，包括这里是吧？熊市的时候其实也一样，不过这个不算快涨啊，不算快涨。那么这里是为什么呢？它有2个原因啊，一个呢就是技术面上的啊，另外一个呢是心理上的。我们先讲一下技术面上的，就是现在这种很强势的牛市，你会发现一个特点，就是如果你用的是附图的话啊，你可以看一下左上角，左上角呢有一个东西，有一个三角，
这个三角呢，就是今天的均线的价格比昨天的均线价格如果是高的，就它还是抬高的，它就是一个三角，就是一个绿色三角。如果它比昨天的均线是降低了，它就是一个倒三角，是一个红色三角。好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得到啊？所以在一个强势的稳定的牛市当中一般来讲这一个它是一直往上的，你会看到左边的三角，看得到吗？左边的三角是一直是绿色的，就你也可以拿出你的附图看一下，就170天线在这一波走势当中，其实它没有变红过，它的三角一直是绿的，它没有变红过，哪怕呢经历了这样的下跌，这样的下跌包括最近这样的下跌，其实这个我们看到的这个170天线一直都是绿色的，就它每天都是比昨天高的，就每天的价格每天的均线价格都是比昨天高的，一直都是绿色的三角左上角三角左上角就是你这个均线掉出来之后有一个绿色的三角，就绿色的三角，如果它比昨天均线比昨天依旧是在升的，那么它就是一个绿色三角。如果这个均线它比昨天是降低的，就是红色三角所以你再用鼠标去转一下这一波行情，其实都是绿色三角。所以它目前为止，哪怕中间遇到过很多次下跌，其实它都是那个没有影响到170天均线的上升。好，包括左边这里其实也是一样的。当市场形成了趋势之后，这一波下跌也是很强势的熊市。注意，我们说的是很强势的熊市。如果它是不断震荡下来的，那就肯定不是好，这一波下跌其实也一样的，它一直都是红色的三角。你看三角是不是红色的？也就是说，它今天的均线比昨天就是降低的，就是一路往下走的，它都没有往上拐过，所以它是一个170天均线一直单边往下走的，所以这是一个很强势的一个熊市的走势。所以很强的熊市走势，那么中间这里走平了开始，它的三角就开始变了它不断的波动，就不断的波动。比如说我的鼠标现在在这个地方，它是一个绿色三角。好，那我再往后转一转，那这里呢又变成红色三角，就它不稳定了一般来讲，这种不稳定就容易是趋势一个走势的一个变化反转的位置。好，那么我们来理解。就是刚才所讲到的快速下跌有时候它不太容易影响到趋势，就是这种快速下跌这种快速下跌，它要导致170天均线的转向，它有一定的要求。对于这种下跌，它现在还不够，所以你会发现现在的均线，它哪怕走的有点缓了，就之前是很明显的上涨，现在哪怕走的缓了，它也是向上的，因为你会看到170天的均线。一直都是绿色的三角一直都是绿色三角。好，那么大家知不知道一个均线它怎么样才会往下拐？有同学知道均线的计算公式吗？如果你是知道均线计算公式的你回复一个 Y， 就是你知道的不知道的回复一个 No。 就一个简单移动平均线，它的计算公式是怎么来的？有人知道吗？如果知道的回复 Y， 不知道回复 N 它这个就比较简单看一下好，抵扣价，很多同学不是加权不用这个，不是加权，它应该没有加权你可以看一下这个来，好，那么我们讲一个短的先，就我们讲一个5日线，就比如说5日均线吧，170呢，我们等一下讲5日线，你知道了之后，基本上你就知道了。好，那我们刚才说的比如说如果是 MA5 是吧？现在这个黑色线就是 MA5。好，我们讲一个这个 MA5 是怎么算的，就怎么算出平均线，其实很简单，就是一个小学的一个数学问题。它就是取值平均。那 MA5 呢，它其实就是取了 C1 是什么？就是第一天的收盘价close 这个第一天。好，那么加C2 加C3加
C4再加 C5啊，然后几天的均线呢就除以几，这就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平均。好，那比如说啊，这一天是不是5日线最高的时候？那第二天转下了，就是它拐头向下嘛。为什么它会拐头向下？那么我们先明白啊，这一天的5日线是怎么来的？是不是这是 C5， 这是 C5。好，那么这是 C4啊，这是一个 C3， 这是不是一个 C2？ 这是不是一个 C1？ 好，所以它的取值呢，就是它和前面啊，它这5天啊，它和前面4天的价格的收盘价除以5，就得到了今天它的一个均线的数值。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天，如果股价走到这一天收盘，我们怎么去算出它今天的5日平均呢？是不是 C5 就是这一天？是不是 C5 就是这一天？有没有问题？就到现在有没有问题啊？没有问题，我们就继续啊。这个位置是新的 C5， 是吧？因为均线嘛，它是新的一天嘛，所以它是 C5。好，那昨天就变成 C4 了，C4 的昨天呢就变成 C3 了。好，那么也就是说，真正的股价到这一天它的平均价格是不是 C5 到 C2 啊？是不是这个价格？是不是它是算了这个区间？就是它算的是这个区间，是5天的价格的平均啊，5天价格平均。那么阿珍呢，放大一下，好看一点，画的好看一点。好，这5根 K 线，1、2、3、4、5，这5根 K 线的平均值是吧？这5天的平均值除以5，就是这一天的5日线的价格。好，那么像这一天的均线的价格呢，就5天线的一个数值呢，是不是这5天？看一下能不能看得明白？就这一天的5日线的数值用的是这5天的价格，这一天5日线的它的数值是用的这5天的收盘价格。那你有没有发现，按照我们刚才的那个公式，就是 M5 等于 C1 加 C2 加 C3 加 C4 再加 C5， 那这个位置是不是除以5就等于最新的这个数值，是吧？好，那么你会发现的是，像这个走势当中，其实昨天的5日线的均值和今天5日线的均值，它只有一根 K 线啊，或者说2根 K 线不太一样。哪2根 K 线？是不是头和尾？你看一下这个取值的范围，是不是头和尾？它是不是这根 K 线和这根 K 线变了？就这个方框里面，它其实就是往后移了一天，能够明白吗？往后移了一天，导致了均线的价格变了。所以在取值当中，正常来讲啊，它其实就是 C5 的收盘往后移了啊 ，C1 的收盘往前移了。但其实昨天 C5 的价格还在，因为昨天的 C5 变成了 C4， 今天的 C5 是新的啊，但是之前的价格是都有的啊，所以之前的价格是都有的，只有 C5 变成新的。之前的 C1 呢是昨天的 C 多少？是昨天的 C2啊，今天的 C2 呢是昨天的 C3， 今天的 C3 是昨天的 C4， 今天的 C4 是昨天的 C5， 今天的 C5 是不是今天的收盘价格？所以它们两者之间的差距其实只有一个价格，好，那么我们明白之后，阿哲要讲一下，那怎么样它的均线会变？其实很简单，就是跟5天之前的价格算一下。这一天的收盘价格，这一天的5日线为什么会抬高？为什么这一天它还在抬高？因为它和1、2、3、4、5，它和它去比较，和5天前的数值比较。
因为这里呢是它的5日线的价格，这里呢是昨天的5日线的价格，它只有一个价格。有同学知道了是吧？所以这个地方它只要比它高，5日线呢就是抬高的，5日线就是抬高的，明白吗？明白的回复个 yes 回复个 yes。看一下，其实就是一根 K 线嘛，就只有一根 K 线不一样，就一根 K 线不一样。那是不是它要抬高？那是不是它要比那一根 K 线高啊？他们就今天的5MA 和昨天的5MA，它其实只有一根 K 线取值是不一样的。那如果今天要比昨天的5MA 高，那它是不是要比那一根不一样的 K 线的收盘价高？是吧？这样的话，你平均之后价格才会变大嘛，数值才会变大嘛。所以这根 K 线要比之前那一根 K 线唯一不同的那根 K 线取值要高才可以所以呢，这里这根 K 线它是怎么算的？是不是这里是1，这是5，这是4，这是3，这是2，这是1，那它是不是要比前面的这一天收盘价高才会抬高？但是它降低了嘛，它降低了。好，现在同样的道理，我们就用在170天线。MA 还被这关掉了。所以现在呢，我们要知道的是它的之前170天的位置我们画一下这找一下时间尺时间尺呢在这里。好，找一下170天来在这里。所以目前的170天的 MA 怎么来的呢？它就是这一天和这个第170根 K 棒，第170根 K 棒的位置，就这里面的所有价格，除以170就得到了现在的一个 MA 170的价格。好，所以我知道在明天是吧？明天就是比如说扩多一天，就是这一天嘛，这一天它是不是就是下周周一的时候？那下周周一的时候 MA 的170它的数值是不是要往回测一下？因为现在你是170，现在是170。好，那我呢要往回调一天，我得要往回缩一天，因为那边前进一天，这里就要缩一天。好，所以现在是不是170的价格的边际在这里？那昨天的在这里，所以他们其实两个 MA 170只有那么一根 K 线是没有被取到的也就是说，我们周一的时候，你的收盘价格要和它比，那 MA 170在周一的时候，如果要往下拐，那收盘价要比它高，比它低。觉得比它高的回复高，比它低的回复低，就是 MA 170，如果在周一的时候要往下拐，要往下，那么它应该比它高，比它低，比这根 K 线。现在能够明白了吗？应该没问题了吧？因为它们的整体就是简单的加起来平均而已，所以呢我们就知道它在整个样本当中2天之间的差距其实就一根 K 线，就今天的 MA 和昨天的 MA 它的数据里面，它的样本里面就差了一根 K 线所以周五的 MA 170和我们下周周一的 MA 170它就差了这根 K 线所以如果整体除一个170，你想要这一个数值是变大的，那你肯定是要比这根 K 线收盘高。那如果你的收盘比它低呢，那你肯定是降低了，所以它的收盘价
是多少，你就可以知道了。这一天是7月2号，它的收盘价在哪里？它的收盘价格是18028.76啊，就18028.76。所以周一的时候收盘价只要比它低，这个 MA170它就会变成一个红色的点，就红色的倒三角。那你要知道是 MA170的往下拐，它是不是从这个高点往下跌，跌了这1个月的时间，而且中间还有一波加速下跌，才导致了 MA170的往下拐。那请问它能够一直往下拐吗？你就要每一天都往后去比，往后去比。所以它一直想要往下拐是不太容易的，因为你要知道啊，这一波可是有一个单边下跌，这一波下跌可是比这一波下跌要更厉害哦。就这一轮下跌，它170天之前也是在一个高点，所以这个170的周期呢，它有点特别。就它整体是一个涨跌的周期，所以像这一波下跌之前，它的170根 K 线之前呢，也在一个大顶的位置，所以这个170的均线，170的 MA， 它想要一直往下拐是不容易的，是不容易的，因为后面这里就暴跌了。如果你说这个170的 MA 要往下继续拐，那它可能得要跌到这个位置，还维持下跌，才能够一直往下拐，一直往下拐，是吧？好，所以呢，如果你要用单边下跌来让170的均线下拐，并且是持续下拐，是很困难的。但是震荡不一样，这也是为什么之前的这种上涨，这个均线是不动的。完全没有往上拐的一个迹象，因为他们的前面的170可能是到这里，你说这个上涨它怎么会涨到这个位置呢？是吧？所以就不容易刚才我们说了170、180，其实从均线上来看没差很多它整体呢就是一个年线。好，只是我们刚才是往细了看，就你去找细节的话，170、180、190、200就会差。但是放大来看，它不会差很多的这个使用，所以这一波股价的下跌，它要这么个跌法，它个均线才能够往这边拐，是吧？它才能这么拐，它得这么去跌，它跌到这个位置开始，这个均线才已经保持下拐而后你说这个波反弹，那170前面这些位置，所以它这个反弹170前面这个位置就没有往上拐，这均线就拐不了。好，那为什么前面它不怎么大涨，是吧？上涨幅度还不如前面呢？为什么它能够拐因为它的170在这里，是吧？因为这里的170对应的价格是这里，因为震荡行情，所以这里的170能够走平所以因为前面堆积了，那么我们换个角度，就不以这种数据来说，就我们知道了为什么它震荡会更容易让170往上拐，因为170天的这个数据库，它由之前的单边下跌变成了震荡，变成了大家都共同的一个区间内了，所以170天它呢容易往上拐，这是按照这个数据来说，我们就比较理性的说这个东西，是吧？按数据来说。好，那另外一个角度就是，其实价格走势这种单边的上涨，为什么不容易改变一个牛熊呢？就因为它太快了。单边的上涨，它说明这个股价的走势短期内，大家注意是短期内，它积攒了很多的利润或亏损那么这种短期的暴涨暴跌，请问它这种行为，这种资金的动作，它是属于一种理性的手段，或者它表现的是一种理性还是感性？大家对这两个词能够理解吗？就是这种单边快速上涨或者单边快速下跌，它对于资金的层面来讲，它是属于一种理性的还是感性的？觉得理性的，你可以回复个1；感性的回复2。阿哲没挡到吧？好，它是不是偏感性的？就只要是单边的快速的下跌上涨，它都是感性的，就它很明显不是一种蓄意的行为，它很多时候可能是涨多了然后进行了一种下跌，
反向的运作，快速单边啊。我们之前不是有一句老话叫什么？牛市多大跌是吧？熊市多大涨。就是熊市当中呢，容易有单边的上涨，牛市当中呢有单边的下跌。就牛市呢是慢涨快跌，熊市呢是快涨慢跌啊。它整体的原因就是往往一个关键的趋势不被影响的长期趋势，它反而是慢的。就在这之中呢，一些小的趋势反而是快的。就是所以正常来说，牛市就是这样，快跌慢涨，但是它总能创新高。那熊市呢，就是它会很理性的下跌，但是很感性的上涨很理性的下跌，很感性的上涨。所以速度越慢，它对于趋势的形成更加有效；速度越快，快涨快跌，它是感性的，它更多的可能是一些闲散资金更多的可能是一些散户更多的一些小资金在玩。机构呢，整体是偏感性的，而偏理性的所以熊市当中往往是下跌慢单边上涨快，但是涨完了就没了，依旧会创新低。好，那么如果在一个相对理性的下跌当中出现了另外的一个理性的震荡，那么市场将会有变化。所以很多时候牛熊的结束它不是由单边来决定的，它很多时候呢会有一个震荡，就震荡会容易结束一个市场的牛熊。震荡呢会让大家变得更加的一个整体会偏理性更多，而这种理性的震荡它会让这个资金更好的去布局所以当熊市产生时这种单边快涨是无法去改变趋势的像这种上涨时也是一样的，上涨时单边快跌，上涨时单边的快跌它无法影响到趋势，但是单边快跌之后震荡而后选择再下跌，这就是一个理性的选择，它不是一个感性的感性的就是好单边快跌单边快跌一波单边快跌一波，这就比较感性。好，感性之后呢，资金的理性就是出现了震荡，震荡之后再往下跌。你会发现170天均线在震荡之后，是不是整体有一个震荡之后的往下跌，它呢就容易往下拐往下拐。好，那么单边下跌它会有快速反弹，这些都是比较感性的。但是整体如果是在做震荡的话，是吧？整体在做震荡，稍微涨一涨，170天均线就上来了。那之前这里呢再怎么涨，它就是均线走平，是吧？最强的这一波是均线走平，但是它没有出现回踩。这波呢是接近这一个牛熊转换因为突破第一天，突破第二天，第二天后还能被突破但问题是上涨之后跌，这一波跌破了没有稳住，整体的170天线也往上走了，但可惜的是第二波跌破了第二波这个跌破第一天，跌破第二天，是吧？它还是出现了压力，还是跌破了，然后呢又回到了这种位置，突破第一天，突破第二天又变成了压力，整个170线又往下拐了所以一个牛熊转换它没有那么简单。那现在呢更不用说了，现在呢连第一步都没有出现现在连第一步都没出现现在呢第一步就是把它跌破把它跌破了，我们认为下跌空间会打开但是后面的反弹看一下170会不会往下走，并且170呢会不会出现这一个压力这是我们去确认后续是应该看涨还是看跌做空的一个关键。如果反弹之后170是一个很明显的压力那么往下去破位的时候呢，就是开始要做空或者说在突破170，亦或者是170受到压力时，那么就是要看空的时候，就不是做多，反而是看空的时候所以这里大家要注意，能够明白吗？明白的回复一个 OK。 就是这里呢关注一下170会不会往下拐以及呢后续的反弹它会不会出现压力，如果有的话，就初步呢我们要判断方向应该是要空了它得要站上去
我们才认为能够看多，才能够看到上面。但是如果在这之前出现的是压力，出现的是继续的破位，那么就是空啊，那么就彻底要先看空。为什么呢？就为什么前面大跌你不看空，跌到这里有支撑了反而看空？因为一旦这里跌破，它的空间会打开，是吧？类似于这种位置，就一旦跌破，它的空间会打开。这根 K 线一旦跌破，空间会打开啊！一旦有压力，一旦产生的是压力，它的下跌空间还有，不一定会走为熊市，但是呢，会有更多的下跌空间。现在是一个多空的一个凡区内啊，多空的凡区内，就这一根 K 线，我们3月4号的 K 线啊。好，这是今天呢我们所讲到的这个内容，好像第一部分讲的有点太多了，现在1个半小时了。那么今天我们就差不多啊，这防守阴线明天再讲吧。啊，明天呢刚好我们还要讲一个模型啊，到时候顺便讲2个低点的模型